锅里水开了，现在我们把豇豆角直接就开锅，直接就开锅，是不是？对，好，直接烫一下。当中呢可能会有个误区，对，感觉就是哎菜啊，这个豆角里面啊那些油都吸进去了，反倒是比较油腻的。所以这个麻汁豆角是比较豆，还有这种荷兰豆等等各种豆，这种豆类啊它里面都有一些。我们烫大约在4分钟到5分钟就可以。四到五分钟就可以了。如果烫了要匀，时间长了，这个豇豆角里边的维生素 C 会大量的被破坏。对，没错。这也太奇怪了，可见人们那边的人也迅速过凉。过凉以后，我把豇豆角用手打成一个的扣。这我们可以帮我们的大厨，因为我们的手也洗得干干净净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来这边我们打一个结，怎么个结？就这样一个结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一个一个打，一条又一条的，这就可以。可打完结之后，我们还要打完结以后，直接把它掐断啊，打成一个小活扣。打一个活扣。对。来下一个打一个扣。是这样，就是说它把那些多余的部分去除，就留这一点点小小的，看不到。对。这就可以了。可是我们这样子，大厨，因为我听说今天我们要有和那个虾仁配嘛，那我们的虾仁这是要做什么工作呢？虾仁首先要去掉虾线。好，就是现剥的那种虾仁。对。好，这个去完虾线之后我们要干嘛？要给它做打成虾胶吗？还是？对，去成挑完虾线以后，我们一会儿里边打要放一个鸡蛋。要鸡蛋液。蛋液 ，OK。先放着备用。好。然后它整个就剁一剁就可以了。对。每一个虾仁一定要剁得碎一些，是越碎越好吗？这时候，对，我们看有的时候大厨他会，就是有些大厨他会用那个刀背呀、刀背来斩那个虾，是不是？对，暂时先用刀，把它剁成完以后，然后用刀背可以斩一斩，然后再去拍它，对，斩成泥，就是虾泥了。之后呢？之后我们要干嘛呢？把这个放在这里边。好，这是我们要干嘛？然后放上鸡蛋、鸡蛋液、蛋清少许。好，放少许姜末去一下腥。姜末、鸡蛋液，对 ，OK。放少许料酒、盐、鸡精。胡椒粉少许，然后我们朝一个方向搅就可以了。用不用最后的时候也像绞肉馅，然后摔打它之类的？朝一个可以。虾滑是不是也是这样做出来的？我们在很多火锅店吃的那个虾滑。对，虾滑、虾丸，好像做这个虾肉的水饺，好像都是这个步骤。没错，没错。那今天呢，大厨为了给大家节省时间啊，这个过程其实你要做它的十几分钟左右吧，是吧？特别有一份在家里面做好的带来了，来给大家看一看。我们那边还有一份。这是呢，大厨在家里面给大家打好的虾胶。那么现场教您怎么来加工到我们的系好结的豆角上面，好吧？这是我们应该怎么利用它？还是用个小叉子？对。然后我们把虾胶捏到这个地方。明白了，这就等于是一个结，也等于是一个托。对，是个小托，花托。然后放到水里。这时候我们的水温呢？水温是什么样子的？温水也可以。温水、有点像穿丸子一样的。就等于是给它浸熟，其实。对。然后一会儿酿完以后开锅就可以了。一个一个放到锅里。这就可以了，一个一个的烫好。烫完之后还需要再过凉吗？稍头过凉一下，然后再接着可以做炒制了。将所有豆角打结儿，酿上虾泥，下入水中汆至成熟，然后捞出过凉待用。好，现在开始上锅去炒，来点油。对，现在我们倒点花生油。放点姜米爆一下锅，只放姜吗？其他的蒜葱之类不放？可以放点葱花。姜能把那个虾肉里的腥味给去除，对，然后还不至于掩盖住对虾本身的鲜美。是，其实我们有很多菜呢，这个调味料不一定非得葱姜蒜全部放上，光放姜也是比较好。对，好，炒一炒，加少许水烧制一下，等于是煨一煨它是吧？就是好，对，加少许。酱油，
放点酱油，嗯，盐少许，啊，哎，加点盐，嗯，放点鸡精，胡椒粉少许。哦，整个其实是我们就等于是在用那个小火，然后包括一点点汤汁来整个煨它，嗯，这也就是我们现在所说的焗了，是不是？嗯，三分钟左右可以了，嗯，因为都是熟的了，其实对，是吧？少许水淀粉，好，嗯，打个芡汁，翻锅时小点，要不把那虾肉容易碎了，嗯，煮掉啊，嗯，好。这就可以了，大功告成，亲爱的朋友，这就是一道今天我们做的豇豆角的创意料理。嗯，这我们可以出锅的。好了，嗯，好，把豇豆角搁在锅里，咸鲜的口味。嗯，豆角它烫过，但是还保持那。